清明上坟，吃个传统的早餐，舒服。哎着呢，是这个不？完事了，回家。今天这天阴沉沉。今天免费。好了，沈阳房其实罚不走我倒闭。中午吃点驴火，驴肉香。天上卤肉，地下驴肉。哎，都走了。我也走，出一趟门，办点事儿。先送老爷子走，去西安，去老家西安。第七检票号就票，到六站台上车。把这个先检完票，再开门。郑州了，人是真多啊，真多。哎，走锅了，人山人海。好了，出站，在这儿讨扰一下，然后继续出发。据说这个面挺好，这个清真馆拼一个小菜，哎，点了烩面了，还没上。吃的小碗面不太管用，晚上了。据说百度搜了一下，这边有夜市，去逛逛看有什么特色小吃没有。果然好多呀，这一条街不是。再走走吧。吃了个胡辣汤。胡辣汤好吃。出发，吃完了。吃完早餐继续出发。郑州东城这火车站真大，去坐高铁去。
站一下。啊、哦，不坐，谢谢。去玩一会儿，玩一下，溜达溜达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。还得换一个门。去哪上？这景区好多人呢，还不是周末，以老人居多。有个小串游一游这个是吧？对，好嘞，上吧。我们去这个，中国波兰到九龙桥。这个是的，我们是东京码头。上这有灯的，有灯好，长灯就好，长灯了更好。就哪个啊？我拿你手机。不大，住哪个住？哎，你是会逮到几个？哎呦，我这人，哎呦，你看看。这他妈的下玩真没法干最大的特色就是贵，真贵。行了，这个景就值50，无所谓。走了，出去了。这里面虽然说有很多吃，但是挺便宜的，算了，吃不起，去外面吃吧。晚上吃 KFC 吧。以前就听说过开封菜，这次真的吃一下。开封老味儿，店长也吃，挺大一碗，自己吃很是奢侈。没办法，尝尝吧。这是本地的，可以。都吃了，我吃淡水一个人，他把这都吃了，好吃，真的好吃。宾馆。牙肿了，牙疼，买个药。美团。终于完事了，明天回家，明天回唐山。